哇，好热哦。好，君君，我想跟你请教，就是说你大概这阵子从什么时候开始会跟侯市长的行程？其实我们都拍耶，都拍。对，我赖清德的也有去，然后柯文哲市长的也有去，所以我们就想要看一看每个不同的候选人他们的一些现场的状况。对。但是侯市长这一场你那个比较大的上一次是什么时候？你有到现场去看？台中哦，他去台中，对对对、哦、是是是是对。昨天我们也有去在台北的嘉义的后援会，是是是是是，等于这种季节他被提名之后，你就比较密集的来参加他的这个出席他的活动这样子。有，因为我们都很好奇，都很好奇，然后都有很多的问题想要请教市长。是是是是是，所以这几天观察下，你觉得他身边周遭这些氛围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有渐入佳境，对，尤其是市长他本身就比较寒蛮，一公回开寒蛮，那但是现在呢，我们觉得他的回答他的应对有越来越好，可是有很多很多的问题，我们还是希望他能够直球对决，还是希望能够针对大家想知道的。那譬如说最近就是很多的影片在释出，我相信张记者也应该知道，有一支影片是侯市长，韩市长要握侯市长的手，然后侯市长好像甩开，然后手刚好举动算，那我们就很想要知道他对于这个影片的解释，因为已经不只是某一个族群在觉得岁月静好很不舒服了，连三立他们绿媒都开始操作了，表示这个是全部的人都一直在打这个议题。那我们就很希望市长出来能够告诉大家，他的岁月静好到底是新北市民要岁月静好，还是那个时候他在讲他自己要岁月静好。对，所以这个是大家很想知道的，然后也希望市长是不是会像郭台铭董事长一样出来道歉啊，道歉之后可以抚平很多族群的受伤的心灵，就看他有没有这个意愿要这么做，或是出来为他自己做一些解释。是是，所以静好主要是针对2020总统大选韩市长参选那段期间吗？还是之后的四大公投？都一样，所以我们就不懂他到底是什么意思，是他自己个人要岁月静好，他不要去碰选举，还是他的岁月静好是在指新北市民、全台湾人？不知道，那这必须要他自己有一个说法。对，那我觉得还是要讲清楚。你刚刚也提问他吗？有，但是市长还是比较没有接我这个球，就还蛮可惜的。对，因为其实我们是很想知道，而且我们也是善意的。是，所以你刚刚就是问他说，关于过去这些岁月静好的表现，他需不需要道歉？你刚刚是讲会不会就是会不会像郭董一样？因为其实郭董当时对韩先生就是有道歉，那确实很多的韩粉谅解了，很奏效，那不晓得这个，因为这个。不晓得这个侯市长有没有要像郭董这样子做法，就是可以抚平，可以消弭一些仇恨。是，对，不然现在这个风气被绿媒也好，被不同的族群也好，大家都好像有一些愤怒存在。对，了解。所以现在你有感觉到过去支持韩市长的这些我们的韩粉们，其实对侯市长还是有不谅解存在。是，然后很多人都转去投柯啦，或是一些郭粉啊，就是可以看得到，这民调上面虽然是参考，但是也可以体现出来。是，所以说侯市长如果说不针对岁月静好，或者是针对韩市长过去的那些东西没有去道个歉的话，2024可能不是那么好选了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今天呢、你被人家抹黑了或造谣了，你第一个反应是不是很紧张，要赶快解释？那如果不解释的话，那是什么原因？是不是因为你不在意、你不在乎、你不 care？ 你刚把这把我傻，还是说我们这一群比较小众？好，可是因为选总统，我觉得每一个群众，就算是只有5万票、10万票，那个也都是要去争取的。对啊，是。所以希望他能够为自己强悍讲清楚一些议题。那大家，比如说国民党的小鸡，也才有立场去帮他说话。是，帮我看到国民党的小鸡，每个战力都很强，然后上到绿媒的节目，他们也都不知道说什么。对啊，所以就希望是。接下来你会继续跟着他的这些行程吗？我每个都跟欸，柯市长啊，然后像赖清德也都跟，全部都跟。对啊 ，OK， 一路到2024这样子。对。OK， 好，了解，感谢，那我们下次见，谢谢。